尊敬的诸位法师、诸位大德同修，大家吉祥，阿弥陀佛。首先跟大家致歉因为承德现在人到了英国，所以跟大家一起学习的时间稍微比较晚。所以希望大家听完参与课程之后啊，就夜梦弥陀不要熬夜。好，那我们大家请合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佛说大乘无量寿，庄严清净平等觉经。发大誓愿第六。我们上一次讲到第42愿，彻照十方愿。我们再把这个经文呢，读诵一遍。先看这个242页。我作佛时，所居佛刹，广博严净，光影如镜，彻照十方无量无数，不可思议。诸佛世界，众生睹者，生悉有心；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这是彻照十方愿。师长呢，给我们从根本上指导我们要求生净土都是感召这个心净佛土净所以清净心呢才感得净土。那师长有讲到能够反闻寻根要转过来。佛法是内学我们习惯呢都是向外向外就容易着相。就容易产生对立，产生控制的念头、占有的念头。那这个都是生烦恼那我们把它转过来，向内了，心呢就清净，转过来就得定。这个反闻闻自性，这是老和尚在252页提到的我们稍微复习一下圣人没有别的能力就是知道回头念念回头所以《楞严经》25圆通虽然末后特别强调观世音菩萨反闻闻自性你仔细看看哪一位菩萨呢不是用这个原理原则只是用的方法不一样所以是要向内了
所以我们这个法门是以大势至都摄六根之法门，修观世音反闻闻自性这功夫，摄耳谛听啊，那就深深唤醒自己啊，念念不离本尊呢、阿弥陀佛了。哦，那个我们自己呀、在老实念佛的过程呢，自己呀、要去感受感受，真的能摄耳谛听呢。这个六根呢、就收回来了，眼睛啊不会向外跑，耳朵我不会向外听了，这个六根呢、不会向外攀援了，这往内呢，心才能够清净了，才能得定，好，所以。接下来呢，就讲到啊，我们能往生呢，就是最后一念啊，清净啊，这个就相应了，一念清净，一念净信啊，就像那个号码锁啊，那个保险箱号码锁啊，一下对中了，就打开了。那是相应，一下相应啊，就得往生。那当然，临终那一念，我们没有把握会不会相应，会不会清净，所以平时就要训练。那训练到平时也清净了，这个人就有把握了。一生训练呢，没有修到心定，没有修到清净，那就真的要看缘分了。临命终的时候，头脑很清楚，有同参道友帮你助念，助念是提醒你，所以助念的功德利益最大。关键的时候提醒他，一下子觉悟过来，那身心世界一切放下，那一句阿弥陀佛求生净土，这一念相应他就往生了。当然我们上一次有提到海贤老和尚的表演是不用人家助念，我们假如以这个为目标啊，那当然是最好了。而能够一念清净，代表对世间呢没有贪着，那不贪着世间呢，这个佛号才会相应。所以我们得训练呢，对世间都要放得下，看破世间呢。只要对人事物还有贪恋的，对我们都是障碍，障碍我们这一生呢，无量劫来稀有难逢的因缘。所以这一点呢，我们自己得要想清楚了。这样的因缘呢，要再遇上啊，那可能要再等无量劫。
所以人生的智慧在取舍啊，要放得下世间的。通通是带不走的，不能留恋。啊，那印主给我们的妙法就是死字贴在额头上。啊，无常是迅速啊，哎，我随时可能无常就到了，命就结束了。那还有什么人放不下？还有什么事物放不下呢？哦，比方啊，好像快要发脾气了，哦，哎，死字贴在额头上了。我发脾气，假如那一刻无常到了，那我不就堕地狱去了吗？哦，提起这一念呢，哦，这个情绪，这个嗔恚啊，哦，就下去了。哦，这个是印主啊给我们的妙法。那老人家也提到啊，我记得好像是在《太上感应篇》里说的啊，他老人家随时都可以走啊，凭什么呢？事出世间法都放下了。那有放不下呢，他会留我们在六道轮回啊。哦，那老人家一心求生净土，事出世间法都放下了，那当然可以走路。哦，所以我们是不是对世间人事物都能放得下不留恋呢？哦，那这个要自己检查。那检查到了，哦，比方说晚上睡觉，想什么人，想什么事物啊，想到比较难入眠了，哦，那这个警觉性就要高了，哦，这个就是要放下的重点了。哦，好，哦，所以这里提到了身心世界，一切都要放下。那我们修因得果啊，刚好有机缘遇到啊，同修临终啊，甚至于是啊断气了，但是八到十二个小时啊，这个神识才离开。哦，当然最佳时候啊，是临终前。我们能啊诚心一心呢，啊，想啊护念啊这个临终人呢，啊，往生作佛啊，这一念心很恳切啊，啊这个时候给人家助念呢，啊，那个得到的啊加持力啊，阿弥陀佛跟诸佛的加持力啊，啊那是不可思议啊。哦，那次一等的啊，断了气了，但还在八到十二个小时，神识还没离开。哦，那这个都是对于当事人呢，可谓一生当中啊最重要的时刻啊，死生事大，人生七八十年，再多百年。过眼云烟呢，啊，好快呀，啊！最关键的还是在临终，不，其他的都是万般将不去了。那我们能用这样至诚恳切的心呢，啊，护念临终人，修这样的因呢？那会感，可能我们临终啊，有很殊胜的缘啊，来帮我们助念，修因得果。
啊，我也听同学有提过，啊，家里老人呢，比较反对人家去助念，啊，虽然子女啊，很虔诚，也常去帮别人助念，可是老一辈的种这个因呢，啊，虽然孩子缘不错啊，可是当老人家遇到临终的时候啊，很奇怪，好像到处找熟悉的人，刚好人家都有事。哦，所以这个因果是丝毫不爽啊！哦，所以还是要广结善缘。啊，那我们护念他人呢，要懂得方法。哦，那印祖有教导啊，临终三大要啊，护念别人临终啊，三个很重要的啊原则啊，第一，善巧开导，安慰啊，令生正信，这是第一点。啊，在这个开导当中啊，让他心能安定下来，不要再牵挂了，当然这个也要针对了，我们对当事人的观察，他还有什么人放不下，什么事物放不下，比较针对的引导，有什么事放不下了，那我们开导的时候啊，可以告诉他啊，这个我们可以啊帮他承担，帮他照顾，安他这个心呢，包含这个亲情放不下啊，可以引导啊。这个身体啊，是个工具啊，铁定会坏的喽。所以亲人要生生世世在一起啊。那只有念佛求生净土，种同样的因呢，才有同样的果报啊。不然下辈子都不认识了。善恶祸福，追命所生呢。道路不同，会见无期。这顺着，他有这个情感放不下了，把他导到但愿人长久啊，唯有念弥陀，顺势而为啊，亲眷永团聚，法界逍遥游啊。当然，这些开导。最好是，人年纪大了之后啊，身边有亲戚朋友学佛啊，都能够多多互相勉励啊，这个在临终可能力量就更大了。第二是大家换班念佛，以助净念。换班啊。大家保持体力啊，念的这个字句分明啊，这样的磁场啊，对亡者啊，对临终的人很大的增上缘啊。第三呢，切戒搬动啊，不能去动啊他的身体啊，因为这个时刻。身归脱壳，很难受的。你去碰它，它一生成慧啊，很容易堕落。这些点都要很注意。还有不能哭泣。一哭泣啊，可能当事人的情执一起啊，
就堕落了。哦，所以切戒搬动哭泣，以防误事者，就误了这个因缘。哦，在重要的时刻还要更安定，更谨慎为好。哦，当然我们在护持当事人的过程，也要能柔软的对待亲戚朋友。啊，这亲戚朋友有时候他对佛法不懂，认识不深，啊，所以能体恤他们的心情，一般的人在生离死别，这很难控制情绪的，这也是人之常情。那我们在啊，等于是啊，预防啊这些情况的时候啊，啊，对待亲戚朋友的态度啊，也不能太强势，啊，太凶了啊，这个让亲戚朋友理解不了，啊，虽然要防止这些情况。但是动作态度啊，尽量柔软一点，哦，好啊，甚至于善巧啊，啊，啊，先不通知，哦，这个都能够在长者生前啊，哦，都能够跟他们沟通好，这个也是尊重他们的意思，啊，你事后再做。这个亲戚也没有话说，啊，所以往往一个因缘呢，啊，我们说凡事预则立，啊，都先预备好，都先铺垫好因缘，啊，这样在临终的情况，都能够应对的比较妥当。好。我们看254页，我们看下面的啊师长的讲解啊，西方极乐世界一正庄严啊，我们可以相信呢，从理上来推想，不是虚妄的。但是他的清净纯度啊，啊，我们无法想象。哦，曾经也听过，啊，那个临终啊，啊，见到极乐世界，啊，亲戚朋友问，看到什么？啊，他也。很难说明，就是太庄严了，啊，很难用言语来形容。哦，啊，那当然它不是虚妄的哈，啊，它是一真法界，真心所现的境界。啊，所以光明如镜，啊，这句话是形容极乐世界清净的纯度。清净像一面镜子一样，这是讲依报，就是我们今天讲的山河大地，山河大地属于我们的依报。极乐世界的一切万物啊，放光，而且光明呢是彻照十方，无量无数，不可思议，诸佛世界。哦，这个光明呢照得太远了。啊，这一句呢我们也能相信。啊，在今天科学的领域之中啊，
太阳光很强啊，但它确实啊是有距离的。太阳系里面呢、啊，从海王星、冥王星看到的太阳啊，指向一颗比较亮的星星一样啊，因为距离太远了。哦，我们观察啊，啊师长讲经当中啊，也常常用科学啊来诠释啊所讲的这些义理啊，因为现在的人都学科学啊，从小就学科学啊，这也都是善巧啊。好啊，那极乐世界呢，一切万物的光明啊，都能遍照十方世界啊。说老实话，科学家不信啊，因为找不到证据啊，特别是在物理学上啊，找不到啊，没有依据啊，这个大概是赞叹的吧。啊，科学家当然找不到啊，因为呢，它不是物质啊，所以在物理上啊，找不到。它是什么呢？心性的光明，这是科学家没有办法探测到的本性光明啊，因为本性呢是变法界的，哦，这本性是法身呢，啊，一切法都是它的身嘛，所以它是变法界的。性德之光啊，当然也是变法界的。哦，所以我们恢复性德啊，我们的光也是变法界的。啊，就像观音菩萨啊，我们从物理的角度啊，啊，大家想一想，怎么牵住祈求，牵住硬啊？哦，这个物理学家也搞不清楚了，怎么牵出几球，牵出硬啊？啊，你看这个就是心性的德能。哦，众生有感，他就有应了。哦，所以他的性德之光，变法界。好。我们现在啊，东方忽略传统圣贤教育，西方忽略啊宗教教育，所以人心普遍缺乏教化，啊，那就会堕落啊。啊，那人造的业多了，这个共业的力量就强。所以啊，我们应该跟亲戚朋友啊有缘的话，他能接受的话，啊，劝他们呢，在极难恐怖啊，但至归命观世音菩萨，啊，无不得解脱啊。哦，这一点呢，很重要。因为每一个人一生呢，啊，不可能通通都是顺境，啊，可能也会遇到啊一些逆境恶缘，啊，哎，但是他能知道，哎，观音菩萨的愿力啊，他在极难恐怖的时候啊，就能逢凶化吉。所以为什么释迦牟尼佛在宣讲无量寿经当中啊，要特别把观音菩萨的愿力给大众要点出来。哦，
尤其我们现在是劫浊、见浊、烦恼浊、众生浊、命浊，啊，这个五浊的情况，啊，我想在我们这个中年的年纪呀，回想整个社会的情况啊，确实这个堕落的速度啊，还是比较明显。哦，所以这个共业当中啊，有别业。哦，我们能诚心念观音菩萨，啊，这个灾祸啊，可以化解掉。哦，那我们也不清楚，亲戚朋友，他可能人生的啊哪一个劫难会现前，哦，所以要早一点，啊，一有机会啊。就要把观音菩萨介绍给他们，啊，接着讲到了，啊，怎么晓得啊？西方世界是信德之光，啊，佛在大经上啊跟我们说过，啊，医报随着正报转，啊，西方极乐世界的人是正报。心地清净，清净心就是真心，就是本性，所以他居住的环境也是性德变现。啊，这个理论啊，我们在《大乘经》里啊常常读到，啊，是有理论事实啊做根据的。所以光明遍照法界，那法界里啊，无量无边诸佛刹土，不但是照，还彻照，彻照呢是没有障碍。这里举个例子，太阳光虽然照，是普照啊，不是彻照。啊，我们盖房子，在房子里啊，就照不到太阳了。啊，所以不是彻照。啊，这是指啊，医报的光明之德用。啊，它能彻照，也就是自性的德用。夏老有说啊，称名时即遇光时。啊，我们称阿弥陀佛的名啊，就是遇佛光的时候了。那我们在称名的时候，我们在房子里面呢，啊，但是呢，这个佛光啊都没有障碍的，啊，我们都能感受到，啊，这佛的加持。哦，当然感受到了，啊，这个不能执着，啊，不能贪着，啊，诸佛世界众生读者，啊，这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刹土里的所有众生呢，啊，这诸佛世界就包含一切众生了，啊，只要见到佛光就生稀有心，啊，稀有心呢，啊，简单的说，啊，就是道心，啊，如果说的更具体一点呢，就对于西方极乐世界升起向往之心，啊，羡慕之心，啊，如进修节要说的，众生有缘遇施光者，垢灭善生。哇，这念佛啊，老实念了，垢障消除，业障消除，啊，身意柔软，啊，所有疾苦莫不休止，
一切忧恼莫不亵渎。如是威神光明最尊第一，十方诸佛所不能及。我们念佛啊，越念越相应，身心越柔软，越得利益，那当然这个信心就越足了。我们所观察到最明显的比方啊，身重病了，癌症末期了，但是呢这个信愿很坚固，佛号念的呢很恳切，虽然从医学上说他的病很重，应该是会很痛苦啊，但是因为他信愿持名啊，好像这个没有病容或者这个病呢的痛苦啊大大的减轻那这个就是很明显的得到佛光的加持了。好，所以这个升起对极乐世界的向往之心，这个也是菩提心。我们在看在学习劝发菩提心文，行安大师有说到这个菩提心必有因缘方得发起，这个菩提心是我们本有的真心它遇缘呢发起来了其中有一个缘是念求生净土这个叫愿生极乐很羡慕很希望赶快到极乐世界去这个都是深息有心了所以换句话说，启发他发愿求生极乐世界这是佛用光明来接引我们一念佛，佛光加持我们这个身心得到很大的受用这个也都是佛用光明来增长我们的信心来接引我们。那西方世界的光明不可思议经中常常读的光中化佛无数亿佛又说法这些说法者是不是极乐世界的光中化佛我们《赞佛记》当中很熟悉的光中你看佛光中又化出佛来而且这个数量很难计算所以这些说法者是不是极乐世界的光中化佛老和尚回答了当然是的这个光呢佛光是依报这个依中呢现正报那佛是正报了正中又现一这个是世事无碍的境界像前面讲的行数在观无量寿经讲得很详细这个宝树行间呢
莲花池内这个宝树放光，啊，这个都是指依报啊，极乐世界的依报。这个光中呢，现佛刹，刹中啊，又现佛菩萨，啊，佛菩萨说法，佛说法，菩萨围绕，啊，是光中所现的。所以本师释迦牟尼佛啊，是不是这光中所现的？哦，所以世尊给我们说的这些经典，是不是光中所现的？哦，所以不可以说不是。啊，因为理上讲啊，完全能符合。哦，所以诸佛的光明啊，有缘的人就见到了。哦，所以极乐世界啊，啊，跟华严的境界是一样的，哦，都是啊，世事无碍的境界。哦，所以原生的人呢，啊，见到阿弥陀佛，见到西方极乐世界，啊，那的确是光中化佛，啊，不但在中国历代有人见到，啊，我们在传记里看到，啊，像净宗初祖慧远大师啊，一生就三次见到西方极乐世界。历代念佛人在家出家见到这个瑞相的很多，啊，今人呢有不少见到的，啊，有人见到阿弥陀佛，有人见到宝树莲花，啊，都是同修啊，哎，来告诉啊师长的，啊，绝对不是妄语。那师长也说，啊，这个海贤老和尚啊，常常见到阿弥陀佛，啊，这个都是来给我们信心的，啊，见到之后啊，信心增长，啊，这是善根，啊，信心增长了，啊，师长也提到，你真正念相应了，哦，那阿弥陀佛会现前了，哦，然后说明，哦，这个念佛人还有多少年寿命，哦，再来接他，啊，当然见到阿弥陀佛啊，这个信就 信心坚定，哦，心就定下来了。啊，我们没见到啊，并不是佛光没有彻照我们的身心。啊，佛光的确彻照，可惜我们自己啊本身有障碍。好，啊，当然障碍不在外面啊，一天到晚胡思乱想，所以啊心不清净。心清净了，就见到了，啊，感应道交，见到了怎么样？哦，这个也是提醒我们啊，哦，见到了你也不要喜欢，啊，一喜欢呢，就着魔了。哦，你一喜欢呢，就一直在那里想要见呢，啊，哦，这个就着相了，哦，啊，你一执着了，就魔得其变了，啊，要见如不见，若无其事，哎，知道这是事实，
啊，却是光中化佛无数亿啊，增长信心，哎，努力念佛啊，就对了，不必到处啊去宣扬，啊，到处宣扬啊，哦，那已经琢磨了。哦，所以这个也教我们判断哦，假如这个人说，哦，哎呀，我常常见到佛了，哦，你看海贤老和尚，他没有到处去宣扬哦，哦，这个都是我们的好榜样啊，啊，可以以他们为标准，哦，包含这个慧远大师。他见过三次啊，是他要往生前才说出来的。哦，因为啊，修行人懂得护念自己的清净心，也护念别人的道行。啊，你讲出来，哎，自己可能染污了，会炫耀了。哦，而且别人听了之后啊。哎，可能对我们态度啊，就不是平常心了。哎，哦，可能觉得哇，我们功夫很高了，哦，是给他摸摸头了啊，他就能够业障消除了。哦，这个治他的心呐，啊，可能都不正了。哦，所以这个这一点呢，啊，我们要会判断，啊，护念好自己，啊，也判断好因缘，啊，不能听到人家在那里宣扬，啊，我们还，啊，特别崇拜他，啊，特别相信他说的，啊，那可能就会啊被误导了，嗯，好，哦，这个是啊，他自己见到了，啊，这是一类，啊，见到阿弥陀佛啊，或者见到宝树莲花啊，这些极乐世界的依报，啊，第二类呢是佛的形象。就是光明，哦，我们供养阿弥陀佛，供养观世音菩萨，哦，无论是塑造的像、雕刻的像、彩画的像，哎，也都是光明，哦，这样面对境界要清楚，感觉有点凉了，各位，哦，不然这个到时候受寒了啊，这个代价太大。啊，哦，我看了一下，我们这边气温10度到17度，一下子差了，哦，可能都快20度了。好，哦，这个印光祖师啊，都教导我们。你见到佛菩萨的塑像啊，就如见到佛真佛菩萨一样。哦，你不能产生一个哎呦，这个是塑像啊，可能你那个恭敬心就差很多了。哦，哎，如见真的佛菩萨，啊，那我们用这种沉静心见的，哎，这些塑像就是光明。哎，《无量寿经》《阿弥陀经》《净土五经》啊，乃至于古德对于净宗经典阐扬的文字，也是佛光。《金刚经》提到了，经典所在之处，即为有佛。啊，若尊重弟子，
经典呢是佛母啊，这个佛都是因为深入经藏修学成就的，所以对经典很恭敬。所以这些经典也是佛光啊。我们读经的时候随文入观的，这个都得到不可思议的加持了。像现在录音带、录影带的流通也不例外。这些都是西方世界一阵光明彻照释放。众生有缘遇到佛像，遇到经典，遇到讲习，像讲经听了之后心里人生欢喜，这个都是遇思光者遇到佛光了。我自己呢听师父上人讲经那是当时一个同事拿录音带送给我的。我当时从事于销售这些激励课程，甚至是灵修的课程也是为了找怎么解决自己跟他人现在所面对的种种问题。可是自己发现呢，虽然客户他听了这些课也花了不少钱，但是好像问题还不能彻底解决，根本解决。那这个钱我就赚不下去了。我们推荐他课程是希望他能离苦得乐不要再陷到那些痛苦烦恼。上完也没解决。这个在心理上觉得这个钱有一点赚不下去。所以我后来想想人生会遇到很多义跟利的抉择我们还是兼顾道义那我们这个人生呢还会走在正道上假如我们把这个道义放下了，想着把自己的利益摆前面了那可能这个人生呢就变成追名逐利去了所以这是人生的一个岔路口了所以感谢父母的教导都是重义轻利所以在这样的人生岔路呢还是选择要重道义没有继续赚这些客户的钱反而这个时候就遇到同事把老和尚的录音带送给我了我当时放着听这个一开始听就很欢喜好像自己思考的很多问题随着老人家的法语都一一解决了所谓理得心安所以老人家那个音声就好像一道一道光明照亮了我们的心田把这些疑惑都照破掉了慢慢就感觉没有问题不能解决有佛法就有办法而且佛法确实管用我最近也
常常跟大众啊这样来啊劝勉啊，这样来建立信心。啊，佛法有讲万法因缘生呢。啊，其实这一句话已经含一切法在里面了，一切人都是法，一切事、一切物都是法。所以一切万法都是因缘所生的。哦，那假如现在的情况不理想，也是因缘造成的。哦，那只要去掉不好的因缘，啊，因是主要条件的，缘是次要条件的。啊，你再把好的因缘放进去的，那这个问题铁定不断改善嘛，那就没有不能解决的问题了。哦，所以佛法是管用的。哦，所以这一句万法因缘生就可以解决一切问题了。哦，怕的是我们不愿意去找出原因出来了，不愿意去分析因缘了，还是打迷糊仗稀里糊涂的，那这个就不好解决了。好，哦，所以像现在忧郁的人呢，比例啊还是不低哦，那这是一个果相啊。原因出在哪？啊，那这个我们要去分析了。啊，可能有身体的原因，身体不好会影响心理。啊，也可能有心理的问题。啊，他成长过程很多负面的情绪啊，没有抒发掉。哦，哎，这是心理的部分。可能也有过去业力的部分，属于灵性的部分。哎，种种这些因原因呢，这个叫多管齐下去改善了。好，哦，所以当时候听老和尚讲经啊，哦，真的是欲罢不能。只要有时间就听，啊，吃饭的时候也不愿意，哎，浪费时间，啊，开车一上车，就马上，啊，听老和尚讲经了，啊，当然我也检查自己，啊，啊，这种，啊，爱要正法的心啊，啊，这是二十六七年前的，啊，现在。是进步了还是退步了？啊，假如现在听经没有这么积极主动了，哦，那可能是自己退了，这如平得宝的心退了。哦，那这个大乘佛法有一个标准，啊，一真一切真，啊，那一退就一切退。假如说啊，我这个人慈悲心增加了，但是清净心呢，好像退了啊，那这个不可能啊。慈悲心净了啊，那真诚、清净、平等、正觉都净了啊。一有，一切都有啊；一个没有啊，其他也没有了。好，所以这个。大乘经里面呢，啊，一真一切真呢，啊，这个帮助我们自我勘验，哦，帮助我们打破自欺呀，啊。好，所以老人家延伸，啊，
我们看的佛像经典，包含这些录音带录影带，都是佛光彻照，接触之后啊，身悉有心，那就会倍加珍惜我们所遇到的佛缘遇到的这一部无量寿经汇集本当然我们看到这个汇集本就也看到了夏老的苦心，黄老的苦心，甚至于海贤老和尚给我们做证明了老和尚85岁以后给我们宣讲了4次，每一次都差不多1200个小时，这个都是佛光啊，都在彻照我们让我们坚定信心深悉有心生不辜负的心不辜负释迦牟尼佛、阿弥陀佛、夏莲老、王念老、海贤老和尚还有师父上人那要不读华严呢，很难体会西方净土这个无量寿经是中本华严所以极乐世界跟华严的境界都是理事无碍、事事无碍的境界所以因为它确确实实是不可思议境界与华严经上所说的大小相容、广狭自在、一毛一尘，这个毛我们这个身是正报环境是依报这个在正报当中最小的汗毛毛是正报最小的微尘呢那是依报最小的所以一毛一尘呢悉皆彻照十方所以是一样的不可思议境界我们看到呢华严经上提的大小相容有比喻呢芥子纳须弥这个对我们来讲觉得很难想象那个芥子那么小芥菜的籽你看那么小须弥山那么大我们以世间的最大的山来想象喜马拉雅山呢哇那这个怎么融进去我们的眼球很小但是大家想一想你看多大的境界都入了我们的眼帘之中你看到一座山呢也入到你的眼球里面去了而且是重重无尽我现在的眼球里面呢有诸位忍者的像那诸位忍者的眼球里面呢也有我的像我的像里面又有眼球眼球里面又
啊，广狭自在。啊，这个祖师也说了。啊，比方说像一尺的镜子，啊，你看这个一尺的镜子里面呢，啊，可以照出去这个千里之远的地方啊，都射到它这个一尺镜子里面来了。哦，或者我们很熟悉的照相机呀，你看照相机一照，那个山都照进来了。啊，这照相机那么小。照的境界那么广大，叫广狭自在，这个都是一毛一尘，悉皆彻照十方，是不可思议境界。所以众生真正见到了善恶业缘呢，无不消除。啊，见到这些殊胜的境界呀，人这个信心呢，大增呢。这个过去啊，灌顶法师说了，众生的业习障重，所有一切法门消不了的重罪啊，念这句。阿弥陀佛能消，我们相不相信？你要把《无量寿经》《阿弥陀经》莲池藕益大师的著书啊，细细去念念，就相信了。啊，深入祖师这些注解。帮助我们断疑生信了，啊，因为一念相应一念佛，啊，佛心哪里还会有业障？所以一念相应一念生，啊，净土里啊没有业障，没有染污，关键是要念的相应。那我们就要问呢，啊，什么是相应？啊，这也讲的很多。最简单的是与清净心相应，啊，与清净愿相应，与清净行相应。自己的心就是信心，信愿行呢，都清净啊，也就是说，信愿行都没有夹杂，没有疑惑啊，这是跟大家讲的最简单、最扼要没有丝毫怀疑所谓。不怀疑，不夹杂，再加上不间断，这样念佛，这样修行啊，功夫就得力了。这才是生息有心呢。这个心呢，就包括了。愿行在里面好。我们可以从一些公案当中呢，感受这个一念相应的时候对业障消除的
啊，这个力量啊，像啊唐朝啊张善和先生啊，他一生是三流的啊，你看《太上感应篇》说无故杀这个误宰耕牛啊，这个好像是啊文昌帝君殷志文。这道家特别强调啊，啊，不能宰杀牛，啊，因为牛是帮我们耕田的，啊，让我们有食物吃的啊，我们不能恩将仇报啊。那他一生宰牛，你看这个业力有多强啊！哎，可是他临终缘很好。哎，遇到啊法师来护念他，啊，那他没有夹杂，没有怀疑，啊，恳切的一生接一生，啊，本来地狱相都现前了，哦，后来念了十生呢，你看这个地狱相就变成莲池海会了，哦，所以。啊，老人家讲的灌顶法师说，所有法门呢都消不了的重罪啊，啊，这一句佛号能够消。哦，那重要的是，啊，要念的相应。哦，好。若不尔者，不取正觉。哦，所以代表这一个。彻照十方这一个愿呢，也圆满实现了啊！因为阿弥陀佛已经成佛了。好，好，我们再看啊下一段经文。啊，我作佛时，下从地际，上至虚空，宫殿楼观，池流花树，国土所有一切万物。皆以无量宝香合成，其香普熏十方世界，众生闻者皆修佛行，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这是第四十三宝香普熏愿，和上面的一愿呢，那就是香光。上一愿是光啊，彻照十方啊，是香光普摄十方众生啊，跟大势至菩萨在《楞严经念佛圆通章》上讲的完全相同啊，所以念佛人居住的精舍啊，常常用。香光庄严，啊，哦，你看香光庄严，就知道啊，一定是念佛修净土的，啊，香光是从这一愿说，也是从《楞严经大势至圆通章》来的，啊，前面说光摄十方众生。这里是香摄啊，那在佛门呢，我们供佛啊，决定少不了香跟光啊。啊，我们供养佛像，供养灯烛啊，这是光啊，燃香呢是香。啊，说实在话，念佛法门啊，确实啊，古德讲的没错。无量法门呢，殊途同归，最后都归净土。啊，因为香光天天在摄受一切众生。啊，浅而言之啊。
光代表心地正大光明，代表啊，燃烧自己，照耀别人，啊，能牺牲自己，令别人得到帮助，啊，特别像油灯、蜡烛，放光照别人，烧到最后，自身就烧尽了。这是教我们学习啊，舍己为人，啊，表这个意思。啊，现在用电灯，当然电还在消耗，啊，不太容易看见。啊，这个最容易看见的是蜡烛，啊，因为它烧的时间短，这给我们一个很大的启示。学佛的人呢，应该如此，啊，要能牺牲自己，啊，这个蜡烛烧啊很明显，啊，越烧越短，我们感觉比较深刻，啊，这个电有时候在消耗，我们不见得看得到。好，那这一段话。啊，我们说到，啊，这个一念相应，一念佛，啊，这个相应很重要啊。极乐世界呢，这个是相光普摄一切众生。那我们的心呢，哎，是不是？也跟极乐世界，啊，这个殊胜的庄严相应了。我们的心是不是也是正大光明？是不是也是很愿意啊？哎，燃烧自己，牺牲自己，啊，来照亮别人，来帮助他人。那我们的心，啊，就跟极乐世界的正报依报相应了。正报是诸上善人的心了，依报呢，啊，依报这个相光普摄一切众生呢，啊，那我们的心都很自私啊，都没把众生放心里了，那这个心就不相应了。哦，所以祖师也说啊，小乘人的心啊，不能往生极乐世界。哦，他没有普度众生的这个愿，二乘种不生哦。哦，好，哦，所以啊，我们点蜡烛啊。这个也是提醒我们，这个心呢，要跟佛菩萨的心相应，啊，肯呢牺牲自己呀，帮助众生。光代表慧，香代表信，代表戒，哦，所以是啊，戒定真香。六祖大师在《坛经》里讲的，啊，五分法身香，啊，这个香啊，就代表戒，代表定，代表慧，代表啊解脱，代表解脱之见，啊，它表这么多法，哇，你看。这个香呢，就代表五分法身香，啊，有戒定慧，还有解脱，还有解脱之见。所以我们燃香或者闻到香，就要想到
我们修行人要修什么？哦，不能只是说这个香很好闻哦，啊，这个香啊很贵啊，我多少钱买的哦？啊，这个表法更重要啊，修五分法身，啊，就是修戒定慧解脱，解脱之见。啊，因此啊，你要知道，燃灯烧香啊，不是照佛菩萨的，也不是给他们闻的，是提醒我们自己修学。啊，就怕忘掉。啊，中断了，你的功夫就不能相续。啊，这一句很重要啊。我们也要感觉到啊，用功中断的状况啊，比方说一天不做定课了，哎，自己的感觉怎么样？啊，你感觉到了，哎，有退步哦，啊，因为成年人没有办法被勉强啊，啊，那得要自己体会了。体会的深呢，就会重视不间断，重视定课了。那《华严经》里面也是比喻啊，这个懈怠中断的情况，啊，就像钻木取火，啊，这个比喻就很具体了，啊，钻钻钻，停了。中断了，火还没出来呀，就停了，啊，这个热度就退回去了，那就不知道钻到猴年马月才钻得出火来了，哦，所以只要中断了，这个功夫就练不成了，哦，所以精进很重要了，啊，菩萨的善根就在精进展现出来了。好，哦，那佛门善巧咯，时时刻刻啊，用种种方法来提醒自己，哦，要用功啊，不能中断了，哦，因此啊，佛门里所有一切设施啊，就是一个单纯的目标，提醒自己啊，不要迷，不要邪，不要染污，啊，作用在此。哦，啊，老和尚说的，你佛桌上啊，啊，一定要供一杯水，水是清净的，提醒自己不要染污。啊，这段是讲啊，西方极乐世界，不但所有一切物质都放光。因为它是性德啊，它还有香气啊。我们这个世间的珍宝、金银、砗磲、玛瑙、宝物有光彩，但是光彩啊，不是自己发的，是由光照到它反射出来的。西方极乐世界的众宝啊，它是本身放光。那我们这边的宝呢，没有香气。西方极乐世界的宝放香气，啊，真正不可思议啊！光是性德，香也是性德。那我们自己啊，三天不洗澡，哦，这个比较一下啊，两个世界的味道。身上放臭气了，臭气怎么来的？臭气是业障，啊，是贪嗔痴的味道，啊，你们都不晓得贪嗔痴慢疑是烦恼，啊，烦恼是什么味道？你有几天不洗澡，闻闻，
烦恼的味道就闻到了。哦，哇，这个老和尚这段话啊，我们以后闻到臭气啊，啊，也是一种关照啊。污有一法，不是佛法了。啊，这代表哎，最近贪嗔痴的念头不少啊，才有这样啊的一个展现了啊。啊，这个我们想到虚云老和尚啊，一年洗一次澡啊，身上是香的。哦，所以香气啊是本性觉悟所放的，臭气是本性迷了以后啊，香的变成臭气。啊，其实香臭不二，怎么转变的？就是迷悟转变的。哦，我们看虚云老和尚也在这个世间呢，但人家已经转成觉了啊，所以他身上是香气了。哦，所以那么极乐世界的环境啊，我们就能理解了。哦，那是诸上善人的地方。哦，所以是香光庄严的。哦，所以下从地际，啊，是从地层里面，不是地面啊，这就说的很深。啊，因为西方世界地是透明的琉璃之地。地下面呢，都看得清清楚楚。啊，上至虚空宫殿，啊，宫殿有在地面上的，有在虚空中的。啊，观经像这样的事啊，讲得很详细，讲得很多。啊，楼观、池流，啊，七宝池、八功德水。啊，这个华树那更不必说啊！啊，这是举列举几种，啊，国土所有一切万物，啊，那这一句是总夸所有的依报，啊的物象，啊，皆以无量宝香合成。刚才啊说过了，这是性德的宝香啊，其香普熏十方世界啊，如同前面光明一样，光明彻照，宝香也普熏。哦，所以这个性德所呈现的德用呈现的依报啊，哎，都是变虚空啊，这是弥陀本愿呢所现的啊。本愿在哪里呢？就是这一愿啊。他发愿，如果不是这样，他就不取正觉。啊，他现在成佛。这一愿兑现圆满了，哦，所以虽然是愿呢，实在讲只是个缘而已。它的正因呢，是真如本性的性德。哦，借弥陀之愿显现出来。哦，所以这种香有没有人闻过？在我想象当中啊，我们在座的同修一定就有不少人有过这样的经验，哦，特别是在初学，哦，你对这个法门呢似信未信，哦，常常会有一些奇怪的香味闻到。哎，我自己啊就有这个经验。啊，那个时候刚刚接触佛教，看佛经，
民国42年的台湾社会跟现在不一样，没有这么多人，也没有这么多房子。我居住的房子距离一般人家至少一里路以外，人家家里烧香啊，一里之外会闻到啊，这个不大可能。我在读经的时候啊，会闻到异香，有的时候闻到檀香。我自己没有烧香，附近没有人烧香，在最初2年中啊，这样的现象至少有10次以上，不是偶然的，而且时间都很长，有好几分钟。那个时候啊，我不知道，就觉得很奇怪，怎么看佛经会有这样事情发生，看别的东西啊都没有这事。以后跟忏云法师啊，忏云法师问我，你学佛这么久啊，有没有遇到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啊？我一想啊，这个事情啊很奇怪，就告诉他他告诉我啊，一般的说法是你在读经或者看经的时候，有天人从这个地方经过他看到很喜欢，合掌停住他要不停啊，你闻不到他身上的香气他在这里啊停了一下，你就闻到香气当时忏云法师啊这样解释现在我们明了啊，那是一种啊可能。好，这个我们时间到了今天呢先跟大家交流到这里。好我们一起合掌我们念回向文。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